好好喝。看一下你们怎么吧，可爱的帐篷。 店主请我来拔野菜，这边应该都是野菜，可是我不知道哪个可以吃。我也是今天车宿的路友，他叫我去问他们，他们已经在拔了。不好意思，老板请我来问你们野菜在哪里？这个都是吗？对呀。哦，我这个加最住宿就这样。哦。 好，让我拔一些好了，看一下你们怎么拔。嫩的啊。哦。这个度数没有。啊？这个度数没有。度数没？度数了。度数。都期没有了。哦，都市没有。都市没有。台语不好。对哦，台语不好。这里不错，这里不错。这决定是你了。 就好像也不用拔太多，因为其实我也有带菜。大哥大姐说这个菜呢都市没有，所以就哎呦可以拔来吃吃看啊，刚好可以加进我今天煮的汤里面。嘿咻！大家，我已经到营区了，然后我刚拔完野菜了，对，非常期待那个野菜晚上煮来吃是怎么样。今天呢是带了一个新的帐篷，没错，是 Canville 的田螺帐，没搭过，所以这次有点小期待。还带了一个也是 Canville 的烽火台，那个烽火台已经有先用过了，等一下再来用给大家看。然后今天刚好是这礼拜寒流最冷的一天。 但因为我现在人在平地，所以是没有感受到超级冷，但晚上可能会更冷，所以我非常期待今天晚上，而且我还带了木头来烧，而且我还带了木头来烧哦，非常期待。好，开打，然后大家有看到树林区，久违的森林系营区。 Now I see that she don't exist anymore. Cut me back down, cause now you're posting every time you go out. You guys told me not to worry about over you. I don't know who you are now. Yeah, I tried, you didn't really wanna save it. Got tired of being something that you hated. Not sure you even know what you said. I miss somebody I knew 6 months ago. Us in the past, good things never last. I can't have that back. Oh yeah. Missed call from your mom. Does she know I'm gone, or do you lie to her? 终于到了，是有天窗的帐篷。耶！ 可以看得到森林，就像住在森林里面一样的感觉。哇，
哇！天哪！我刚好有发现这个帐篷很酷一点是，它这个是双层的，对，就是你可以这样拉起来，整个拉起来，就是很有隐蔽性。可是你想要外面透出来，再把它拉开，可以变纱窗，然后再把这个拉开。对，它就是双层的设计，我觉得这蛮赞的。小圆桌。这次也没有带椅子，我就是要坐地上。然后我觉得这个田螺形的这个帐篷，我非常喜欢，因为它感觉又更稍军事风一点了。我最近挺喜欢军事风的感觉。哎呦，当当，桌子。新的烽火台。它是这种折叠式的，当然超美的。是已经有点使用过痕迹，但是还是很漂亮，就是要用过才漂亮，才有那种感觉，哈哈。就是一只打过架的狗，哎呀，哎呀，你今天晚上要来陪我吗？它是有伤疤的狗。这是要来挑战劈柴，但我这次没有带斧头，借了一个刀子，希望可以成功。个木材劈开的那个锵的声音超好听的。各位，我今天是木材富翁，今天晚上可以好好的烧柴了，哈哈哈哈哈哈！这样，我好饿哦！天哪，我真的觉得我今天晚上要吃很多，我带了很多东西。现在赶快来生火，然后等下就开始煮晚餐。哇！我刚刚劈柴劈到我的手现在在抖，爽，好爽！我来拿肉呢。你没有鸡给它吃，不要喝鸡了。哎，它真的要吃哎！哎呦哦，哎呦！所以它也是银主，你是你老板养的吗？这一只是我养的。哦，太可爱了。嗯，现在要赶快去煮饭了，玩猫玩太久了。可爱的帐篷，这样应该算微成功。对，因为这个没有很细，所以我觉得没有很好弄，但至少有一点点。成功升起熊熊大火，
天哪，超大的，这个要怎么煮？好美哦！火超大，火真的超大的。我忘记带油了。熟了，这个火真的是有够大的。泡菜，泡菜，泡菜。大家看，嗯。太好吃了。然后呢，今天还要煮饭，刚刚已经洗了米了。OK， 煎肉。超油，但很爽。下去。哦，一块肉，泡菜，洋葱，哎呦，盖起来啊！哒哒哒。太爽了吧！这个看到吗？跟你们说，真的不是浮夸，哇，真的好好吃。这次呢，美酒，最近真的爱喝美酒，非常爱。做一张桌子，干杯！好喝啊！非常难过的是，我这次肉买太少，我剩这些，我怎么会这么傻，只带这一点肉？啊，失策！好饿哦，真的好饿。这好好释放的麻油姜泥，我要来做麻油汤，麻油猪肉片汤。完美的白饭，那个海苔，火熄掉。
做好的好吃。好菜，寿司的是，干杯！我真的太笨了，我这样子吹的时候，吹一次，然后我就会这样，然后的时候就会吸到烟，所以我刚开始呛到，超白痴的。哇，超好喝！麻油鸡，最高。本当に最高です。麻油鸡猪肉汤，试试看那个菜。哦，有点苦。这个菜有点小苦哎。肉片放上来，然后一点泡菜。我真的拜托大家去露营的时候这样吃，好不好？真的很好吃，拜托。我把泡菜全部倒进去了，就变成泡菜锅啦。哇，开始变冷了，感到冷了。看一下现在几度？现在一样是15度，16了，16度，还好还好。那次去台中是大概13、12度，因为我现在人在屏东，所以没有想象中那么冷。ASMR。可能有些人会不喜欢咀嚼声，对，这个收音可能就比较好。然后有些人就是不喜欢听到那种咀嚼的声音。Been a mess, been in love, been a lot of coming and going, in a phase, in a rut, but I'm cool. I'm flying like Superman high, life looking different through my eyes. Promise to show you a good time. Those can get lonely and that's why you gotta get high sometimes. Ooh. So come and meet me on the other side. 我发现大家好早就睡了，现在才4点多而已。甜点就是那个好事多的可颂，那它好像是叫什么枫糖可颂什么，
这个超好吃，超甜，超好吃。Oh my god！ 它焦掉了啊！很甜，很好吃。哎呀，为什么要变这个颜色啊？看起来有点可怕。好奇怪了。Little bird hanging out by the window, singing how are you doing and doing, and we dance in the clouds when the wind blows. Wherever we end up it's alright, life looking different through my eyes. 我等下睡觉的时候还是会把瓦斯暖炉给关掉。对，想说，应该还好，因为我的睡袋蛮保暖的，我觉得应该不用到开瓦斯暖炉。然后我要睡觉了，明天见，拜拜。大家早安，早安，早安，早安。刚跟隔壁的叔叔阿姨聊天，他说他们就是出来玩5天，然后5天都住不一样的露营区，超酷的，一对夫妻，好棒哦，很享受哎。这是我今天的早餐，对，又是年糕。Oh my god， 看起来有点可怕。噔噔，这是今天的早餐。把外帐拿掉之后，其实它也可以单独这样使用。对，然后它上面就是一样有这个天窗。I still need to recover from another lover. Would you be here for me? Never met your parents, not even your mother. But let's see where this leads. What should we do tonight?
阳照射下来，一定超美。好棒！ Still haven't met your parents, but we hang with your brother when he could use the company. What shall we do? 收好快哦！我还在收，快好了。对啊，阿姨拜拜，路上小心哎。 Shall we do tonight? Let's just find out. Pretty blue jeans and me. Running through evergreen, running through evergreen, blue jeans and me. Yeah, she's what I need. From another lover. Pretty blue jeans and me. Running